找一个正妹交往，只有一种结果，我图倪萱的身体，倪萱图我的钱，对不对？木行先要借精生子，他绝对不会借用我的精子，因为他不需要他的小孩，不到170公分。没有想过呢，有些人就是因为劣迹才能成为艺人哦，不要动不动就叫别人滚出演艺圈，这样才是最劣迹的行为。我是为你好，这句话听起来很刺耳，很过分，但有没有可能在父母亲那个年代，真的嫁个有钱人才是摆脱贫穷唯一的方法呢？我就是想要这么的碾压大众。我绝对支持婚后应该合并财产。女人的择偶条件大家都知道吧？就三个字：高、富、帅。看一下我，不高也不帅，所以我吸引女生的条件就只有变成富有。大家可以看清楚我的脸，来设计 take 我一下。我长得超级丑，我身高半残，就是一个很胖的吉娃娃。我如果要踏入个婚姻市场的话，女生图的是什么？就是我的钱嘛，对不对？所以这样子的我需要一个女伴。我如果不支持婚姻共有财产，那个女伴到底要拿我干嘛？我根本找不到伴侣，所以我绝对能牺牲我的钱财支持婚姻共享财产。其实大家都觉得婚姻很复杂，没有，婚姻其实很简单，它就两句话：我图她的身体，她图我的钱。婚姻是非常现实的，对吧？要找一个正妹交往，只有一种结果：我图倪萱的身体，倪萱图我的钱，对不对？当然，如果我真的遇到一个条件非常差的女性，想要图我的身体，那我也是可以将就一下，我一样支持嘛，我一样会拿凯莉的钱嘛。所以，总而言之，婚姻共有财产，你就必须先牺牲能合并财产，才有机会能跟她合并身体。再者，你知道婚姻共有财产，如果夫妻双方的收入差距过大的话，可以节税。那这时候呢，正好少缴一点税，晚上老婆可以让我多睡一点。题目是照片，所以它就是主旨在骗这个字。那刚刚昌明哥提到说，修图照片是一种礼貌学。哎，那这样子不就代表说不修图就是不礼貌吗？这跟前台北市长柯文哲讲说不化妆不要出门见人，不是一样的事情吗？哎，白队，我们真的不需要在这种社会歧视容貌的言论再出现哎。我们最讨厌遇到商品照美美的，买到的却是个垃圾，对吧？照片标榜了八倍蛋蛋包饭，实际上不到四颗蛋。照片标榜着奢华海鲜冻饭，实际上没有干贝和虾子。为什么我们会怪罪商家说，哎，你这个商品照片，老板是个垃圾？但我们却不能怪罪说，哎，你修图，你是个垃圾。其实是一样的事情啊，因为你们骗我们嘛，对不对？华人的家庭文化里面，其实是很难说出爱这个字的，因为我们的社会很压抑，更何况是上个时代的父母，比如说马哥和昌明哥，他们的生活更压抑，他们其实连爱孩子这件事情都必须要很迂回的表达，所以才会有我是为你好这个字。但其实文字只是个符号，刚刚你们也说了，真正有力量的是说出话的方式，说出这句话的背后的时空脉络到底是什么样子。你未来一定要嫁个有钱人，我是为你好，这句话听起来很刺耳，很过分，但有没有可能在父母亲那个年代，真的嫁个有钱人才是摆脱贫穷唯一的方法呢？天下父母心，父母亲跟我们讲说我是为你好，你们看到的是什么？你们看到的是情绪勒索，我们看到的不是情绪勒索，我们看到的是父母亲很着急的想要爱我们，但因为世代隔阂之下不擅长沟通，所以只好用一个很笨拙很愚蠢的爱来告诉我们他们真的爱我们。所以请不要再把我是为你好视为情绪勒索，也不要再把自己视为成被情绪勒索的对象了。真正有效的沟通就是跟他说清楚，跟他说明白，而不要用你是情绪勒索来暂停家庭的对话，让家庭变成一个有爱的避风港。谢谢。科普一下，什么是借精生子？借精生子是到精子银行去挑选一个好的精子来生，你可以挑选捐精者的精子的背景，比如说身高、体重、学历、血型、兴趣爱好等等。也就是说，借精生子不是一个无私的行为，它是一个去挑选好的精子来生的行为，它是挑选精子的过程。比如说木星想要借精生子，他绝对不会借用我的精子，因为他不需要他的小孩不到170公分。他也不会挑陈大天的，因为他不需要他的小孩长得像黑猩猩一样。对，也就是说借精生子他并不是生一个小孩，他叫做定做一个小孩。也就是说完美无瑕的小孩才有机会被生下来，这个根本就是超自私的行为。我问对方三个问题：第一个，为什么要生小孩？到底为什么要生小孩？就是为了满足妈妈自己的私欲嘛，你想要陪伴，你怕孤独嘛，对不对？等一下你们可能回答讲说，哎，我想要照顾小孩，我想要爱小孩。好，第
第二个问题，想要照顾小孩、想要爱小孩的话，为什么不去收养一个随机的孤儿？他们才是真的需要被照顾的嘛？你是想要有自己的血脉才想养，是不是？这不是自私，什么是自私？第三个，为什么要冒这么大婴儿的风险？你还是坚持要做人工生殖？以上三个问题，请等一下给我三个无私的答案，谢谢。第一棒的朱奇玉说，法律规定菜鸟被使唤不构成霸凌，他查劳动部的。哎，不愧是前辈耶，这个法律是旧的哎。问一下大家，什么是使唤？来，第一印象是什么？老板跟你讲说，哎，菜鸟，把文件印一下。哎，我好渴，去买杯咖啡。这叫做使唤。如果今天老板跪下来跟你讲说，拜托，我渴死了，给我一杯水，可以吗？菜鸟，这不叫使唤呢，这叫恳请，这叫拜托。OK， 态度好叫拜托，使唤就是有求于人，态度还很。这才叫做使唤 ，OK 吗？今天节目的题目叫做“菜鸟被使唤”，而不是“菜鸟被拜托”，所以不要跟我讲好好沟通，这不在我们这个题目的范畴之内。没有想过呢，有些人就是因为劣迹才能成为艺人哦。来举例一下，就是因为他喜欢骂，大家超爱听，所以他成为很多粉丝的网红。还有，如果没有偷吃外遇的话，他怎么能唱得出这首好歌呢？所以有时候劣迹就是创作灵感，如果真的违法的话，就该接受法律的制裁啊！他更应该留在演艺圈，到演上来被大家笑，就是我们公司举办的，让大家有所警惕啊！不要动不动就说别人是劣迹艺人，我们不要动不动就叫别人滚出演艺圈，这样才是最劣迹的行为。我们应该尊重不同的喜好和行为，这才是民主社会给我们台湾演艺圈，给我们这么棒的好好说话的言论的舞台，这么好的进步价值。这个节目录到现在第八集了。我是所有辩手里面唯一被评审还有后面的制作团队评点过，我说我的讲话太锋利，我不够圆滑，我不够厚道。但为什么我那么坚持要这样说话呢？因为我觉得这样子才能为各位观众留下一个流传百世的作品。这是我对于我自己是一个创作者，我是个表演者，我是个单口喜剧演员，我这样才对得起我的粉丝。我知道你们想要帮助我的仕途运更顺，让我变得富有，但这不是我希望的。我希望自己在这个舞台上留下一个流传百世的作品，即使我会穷困潦倒，我都在所不惜。如果你们各位艺人心中的自觉跟我一模一样的话，我钦佩你们，因为这样子才能让这个演艺圈变得更好。生活富裕只会让一个人变好，但是流传百世的作品会让演艺圈整个都变好。我们就是一句话，一句话讲完我们四个人的论点，就是人没有梦想就是咸鱼，转换跑道没有很难。这句话的论点我接下来做补充。对方认为说，转换跑道是一件很高风险的行为，但留在原本的工作就比较安全吗？美国就业报告指出，光是今年的五月份，今年的2023年5月，一个月就有超过40万人因为 AI 被裁员。这些被淘汰的还不一定都是底层的工作哦。天下杂志甚至指出说，像是会计师、医师、律师这些高度专业性的工作都即将被取代。像现在美国开发出的 AI 医生，病人只要上 AI 医生输入病症，就可以拿到处方药。更不用说 AI 自动生成文书报告，像 ChatGPT 大家都在用了，就不用我赘述了。我想要问对方的就是，这些 AI 淘汰现在工作的现况就摆在眼前，你们要怎么保证留在原本的工作岗位上就可以照顾父母，就可以照顾小孩，有责任呢？而且除了科技之外，人文因素也很多。像这个节目，我从第一集被评审面对被评审评为 A 级的人，但是评审要求我还是不断的转变，他们要求我转换风格，转换表演方式。所以我想说的是，我们人在一生中就是不断的被人为压力，被不断的科技压力促使着我们去转换。逛街的时候，我看到一个有趣的商品，我可不可以问老板说这能不能卖？卖多少钱？可以吧？可以。那性交易合法化之后，我看到一个正妹，问他说你要不要卖？半套多少钱？这样是性骚扰还是询价？不好意思，我们台湾法律是规定要在性专区里面，所以你在忠孝东路随便抓一个女生问说你多少钱，你就是变态。好，那在性专区里面问个女生讲说你要不要卖，你多少钱，这样可以吗？可以，因为那是性专区，你没有错。所以你觉得这个是询价，这不是性骚扰？是因为在性专区里面，所以很显然就是让大家知道合法化之后会让大家用交易的名义来性骚扰，因为你无法知道那个人到底心里是不是这样子想，你就是在主张 Me Too 的加害者可以用这个来逃罪。不 对吧？因为那是一个性专区。我觉得一个态度的问题哦，你方如果合法化之后会发生更多人口买卖、小孩卖淫的违法性交易，你方还坚持合法吗？性交易合法化就是让那些 Me Too 的被害者被法院贴上仙人跳的标签。对方一直说什么性交易可以合法减少犯罪，来举各国的例子，设立性专区成功的例子有哪些？德国红灯区现在已经变成人口买卖基地了，荷兰红灯区现在每年有15000名的儿童被迫卖淫，也是没有登记的哦。澳洲的红灯区非法妓院一年增加了3倍，
这就是为什么合法之后，警察申请搜索票难度变高了，黑道就会用顺势用合法来掩护非法的行为。台湾过去最有名的例子，刚刚他们一直说工商上街游行的华西街工商馆，就是在上街游行的后面有一大堆未成年少女被靠在那个馆后面非法的一直接客，对方还说什么合法化要保护性工作者的性工作权。这些违法问题的方法并不是合法化，我们提出一个叫做罚嫖不罚娼，性工作者不罚，罚嫖客，因为这样可以让性工作者遇到问题的时候可以大方报警，政府可以帮忙转业，被嫖客欺负也有人保护。像是瑞典、冰岛、挪威，他们就是实行的罚嫖不罚娼，在三年之内有六成性工作者被辅导转业，而且还一次解决了刚刚他们提过的人口贩运的这种恐怖问题。所以比起对方贸然的开发合法化，罚嫖不罚娼才是治标又治本的方法。举个我身边的例子，我的知心好友非常非常少，旁边有一个就是凯莉。这五年来，凯莉常常因为虚假指控被延上，因为她太喜欢在时机敏感的时候讲笑话了。她明明没有，谢谢你，你们都是错的，她没有任何冒犯人的意思，但是她写笑话的技巧太烂了，所以就会被延上，被人笑什么精英女权自助餐啊。这时候身为一个知心好友的贺龙，我哪一次帮过他？没有。我怎么做？我选择沉默以对，跟他假装不认识。不是我不爱凯莉，我很爱凯莉，可是亲爱的，你都翻船了，就不要再想护航了。身为知心好友的我，我直接为你开拓另一片蓝海。你被全民延上，就直接来台湾冒犯喜剧的殿堂延上 burn。 网友想要骂你没关系，我会骂得比网友更凶，因为我除了是喜剧小卷毛之外，站上北流我就是延上大将军贺龙。不信的话不要问老 K， 大家可能不认识，问问我其他五位知心好友：徐乃麟、艾丽莎莎、孔佳佳、王世坚、谢和弦。你看看这些延上更生人，虽然每个人都社会死亡，被大众舆论判了死刑，但是还有延上奔了这个舞台，就是你们的外衣间，你知道吗？你们让你们变成起死为生的小天地。最后还有一点时间，我要特别利用这个节目呼吁一下下一场延上我的知心好友优质偶像王力宏，请你赶快打给我，我已经劝你劝一年了，拜托来延上奔，拜托，不然下一场延上我又要再请艾丽莎莎了。小时候课本教我们要诚实，教我们讲话要 real， 但长大出了社会却完全相反。贺龙，你不要提到别人的缺点，跟别人相处要会说话，不要碰触敏感话题，赚钱做生意要会说话，不要提到现在的热潮 Me Too 运动，在演艺圈你要会说话。如果这个社会定义的会说话就是 fake， 很抱歉，我是喜剧演员，我的 punchline 都是讲真实的东西，我很难妥协。待人处事是什么？待人要真实，处事要诚信。我宁愿当一个会揭穿国王心意的小男孩，我也不想成为那个会说假话恶心的大人。谢谢。